乐工，这个是什么砂型呀？这个是大型电极可洗的水套砂芯，这个跟那个电极可体的外形砂是属于一套来的。这套砂型大概用了1天就打印出来了，它是应用在新能源专用切上的电机。用传统开模方式能做吗？你看，这个砂芯里面的结构是属于比较复杂的，如果是通过开模来做，由于里面结构太薄且有倒钩结构，脱模就变得非常困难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